回来的包裹，就是618买的东西，就囤的一些做蛋糕的一些包装盒呀，还买了一些日常用品。啊，今天就简单来开个箱啦。第一个包裹是给彤彤买的一双鞋子。哎呀，好像买大了呀。这个让彤彤试了一下，款式我觉得还挺好看的，就是大了一点，可能还是要换个小码。你喜欢吗？嗯。你反正只要是新的都喜欢。这是买的眼霜，是这个。这里面的话呢，就是送的小样，送了几支啊？就相当于说是买一送一吧，送的小样，就这样子的小小一支。还给自己买了一套衣服，不过这个尺寸一看就不太合适，所以我的衣服基本上都在实体店购买的。接下来拆一个大件。我来了锅。是这样。这是电风扇。这是电风扇，不是压力锅。这个是底座。这个风扇还挺轻的。拆开的是一个风扇，因为夏天来了，我们家里的风扇呢有点不够用了。看到这个盖子，它是在这个里面，这怎么打开的呀？这个是这样子旋转打开的，看了说明书才知道。然后它这个盖子的话呢，都在这个里面，一共是有三个，我们现在把它拼接起来。这个遥控器是可以吸附在上面的，弄一个纸条看一下风力，现在是一档。顶部的话呢，这里有一个触屏的按钮，然后它是循环扇，可以左右上下摇的。风力的话一共是有12档，看一下最大档的风力，风力还是挺大的。这里面就是各种尺寸的一个蛋糕包装盒。接下来就开始做蛋糕了。今天的话呢，有两个生日蛋糕要做。先用厨师机把奶油打好。今天这个8寸的蛋糕呢，是我老妈帮我介绍的。我老妈很热情的给她身边朋友推荐，这个是她推荐的第三个蛋糕了。中间的夹心呢是放的芒果，这个季节的芒果真的还挺甜的。现在天气热起来了，做蛋糕的话呢必须要开空调了，而且奶油的状态呢也没有之前那么好控制了，有时候一不小心打过了呢，抹面的话呢就非常的粗糙，所以要经常观察一下奶油的状态。上面呢再摆放一些小插件，是一款简约的生日蛋糕。接下来来做艾莎公主的生日蛋糕，彤彤的话呢也是超爱艾莎公主。噔噔，这个艾莎公主也做好了，没有哪个小女孩能逃过艾莎公主，挺漂亮的，挺漂亮的。抓紧时间打包好蛋糕，就给客人送过去了。